都有人在敲锣啊，这里。嗯，有可能。去过去看一下。好。三大胖在四川小吃里是最有声有色的了，属于表演型的美食。一张木板上摆着六个铜板，两两相叠分排放。身强力壮的师傅捏出三球荆棘般大小的糯米团，有节奏的朝板上丢。糯米团从木板中弹跳而过，跃进上方装有黄豆面的簸箕内，发出砰砰砰三响。取出后浇上红糖。三大炮完成喽！材料呢跟马蹄是一样的，但是呢这个粉呢就非常的特别了，因为这个粉是用花生、芝麻、黄豆磨的粉，所以粘在这个马蹄上面吃起来味道特别香，特别的香。不过我有个疑问哦，我们刚刚就沾粉，直接沾就好了，为什么要丢一下？嗯，所以刚刚是什么声音把你吸引过来的？就是这个响声啊。对啊，所以啊，他这样敲一下，就是为了吸引顾客。哦，那三大炮的原因就是一份三个，再丢三下。对，所以就有三大三个小时。哦，哎，好想尝尝看味道。来，我请客。怎么样？嗯，好吃吗？马蹄好吃，还是我们的三大炮好吃？没关系，尽管讲，我不会。都很好吃、哪一个更好吃一点？没有，它这个三大炮哈，很特别的地方是，它里面沾的这个黄豆粉啊，然后芝麻这个下去调的，然后淋上这个黄糖呢，它的口感啊，比我们的台湾的这个马蹄还要来的绵密和甜，糯米也比较黏一点 ，Q 一点，对，味道不错，再吃一个。好，来，吃饱。